杨先生你好哈，我们今天要访问盛永所业杨先生，谢谢你去年跟今年都支持我们彰化县工业会。那想知道一下贵公司的简介跟规模。在西湖镇中山里大溪路一段280巷110号。目前公司有大约近二十多位。杨先生，那我想知道，就是你们公司生产的产品以及应用到哪一方面的用途呢？这个是折叠手，目前是我们公司最新的产品。锁在自行车上面。这个锁在水壶架的地方。这个有专利，有德国跟台湾大陆，这个可以旋转的。在锁进去的时候比较好取出。这样子。因为这个锁一般比较好收藏，就比较精巧，使用的会比较广。那这个锁就是使用方便，然后又可以缩到很小哈。那我想问一下杨先生，就是你们公司的产品主要是销到哪一些的国家呢？以及未来公司的营运方向？目前有销到欧洲去，跟大陆、跟台湾，日本目前也在洽谈。预计将如果再做更好，因为工业会有办这个展览，希望能接触更多的厂商客户来选购，让厂商他们知道，对。真的很谢谢杨先生，每次都支持我们彰化县工业会哈。那想问一下，你觉得这次2019台湾五金展，你觉得这三天展下来有没有什么想法或心得呢？觉得这个想法很不错，因为这个场地很多之前都没有看过，他们都来看过，觉得这个产品真的很好，目前应该有30家已经在洽谈了。那谢谢杨先生接受我们这一次访问哈，祝您参展顺利，业绩节节高升，谢谢。